上午好，欢迎大家参加商务部今天的司长宗长青先生。商务部外贸司，中国出台阻断外国法律和措施不当域外使用办法，主要还是为了保护中国公民、法人或者其他组织的合法权益，维护正常的跨国经贸往来和稳定的国际经贸秩序。为了主题进行提问，按照惯例啊，在我国将持续扩大高水平对外开放，因此我国超大规模市场对外资的吸引力不会变，产业配套、人力资源、基础设施等方面的综合竞争优势不会改变。绝大多数外商长期在华投资经营的预期和信心不会改变。This year to promote consumption as part of the dual circulation policy, and how 一方面，我们要巩固外贸回稳向好的基础，保持政策的连续性、稳定性和可持续性，坚决稳住外贸外资基本盘；另一方面，要提升外贸服务构建新发展格局的能力，增强对外贸易的综合竞争力。Give me some more explanation on how that will actually go into effect in 2021. Will that be applied to? 继续与我们新闻办联系，我们将以其他的。